我想再给我一点点时间啊，我会尽快啊，因为不管怎么样，那个领表的时间是在31号啊，所以过年这段时间对我们来讲也是一个蛮重要可以好好思考的一个时间点。我对于放在什么样的位置发挥最大的一个我能够这个在党的改革上面啊，能够做哪些事情，对我来讲，我觉得啊，能够贡献最多的，那我会认真去思考。那会有交换彼此意见吗？应该就是我们的确有见过面哈，然后也讨论整个包括党现在面临的这些问题。那他也对于目前党的问题跟我交换了一些意见。那我们觉得说，现阶段最重要的是不要让改革只是喊假的，也不要让人民觉得说好像改革只是重选党主席，或者是换上一批人，然后就叫改革，或者就叫改变。这个选举刚结束的时候，我们很多的中生代，不管是从政同志哦，或者是其他的党员，我们也都觉得朱市长是在现在这个时间，如果他愿意出来带领的话，我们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人选啊。那至于他现在的决定，这个部分我还不是很清楚啊。那但是不管怎么样，市长他对于党的改革是非常关心的，对于国民党未来的世代衔接的这些工程，其实他也非常在意啊。所以他个人有没有意愿来担任党主席这个部分，我想我们是给予充分的尊重啊。